太清宫是景区内风景最优美的一处道观，原为宋代建筑。现太清宫是在原基础上修缮的，占地面积3267.7平方米，建筑面积530平方米，比原址扩大了近10倍。中轴对称二进院落，自南向北为山门、钟鼓楼、东西厢房、真武大殿、三清殿等。按照道教的说法，跨过太清宫的山门就意味着踏进了仙界，也就是说，在山门以外我们还在俗世，进了山门我们就到了仙界。相传宋代全真教掌门人王重阳曾路过此地，见这里山势俊秀，林木繁茂，确实是道家修身养性的好去处，便有心在此开辟道场。虽将道场设在了北京西山的白云观，但念念不忘乌金山，于是让门徒在乌金山修筑了太清宫。山门殿内素有哼哈二将，他们担当起把守寺庙第一道大门的重任。道教中的哼哈二将为守护庙门的两个神，形象威武，山墙上会有两幅八卦图，分别是先天八卦图和后天八卦图。先天八卦是伏羲所画，后天八卦是周文王所演。先天八卦是乾坤定位，后天八卦是坎离定位。先天八卦有八个卦象，分别是乾、坤、震、巽、坎、离、艮、兑，代表着天、地、雷、风、水、火、山、泽等八种自然现象。周文王在先天八卦的基础上，每卦多出七卦，演绎了后天八卦，88、64卦。第一进院落的这座殿宇就是真武大殿，正中供奉的是北极玄天真武大帝，他原名是玄天帝。第二进院落，丹壁上刻有60花甲子，它有10天干和12地支，单数配单数，双数配双数，循环搭配，按顺序组合成60对。院落内建有三清殿，在三清殿的上方的无极殿三个字，是由我国著名的文字学家、考古学家、书法家张邯老先生题写，这是张先生90岁时应邀两座的。在三清殿的两侧有2通石碑，石碑是指把功绩刻于石上，以传世后代的一种方式。在全国著名的无字碑有3通，山西五台山显通寺的无字碑，山东泰山顶上秦始皇立的无字碑，西汉乾陵武则天立的无字碑。太清宫的无字碑，其寓意是指乌金山这块风水宝地实在是难以用言语所表达的。